叫汪细旭，是来自神策数据网络公司。今天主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库度在神策的一个应用与实践。今天主要讲六个内容，第一个就是库度的简介，第二就是库度的存储结构，第三个是库度在神策的应用，第四个是库度数据的迁移，第五是解决库度启动慢的问题，第六个是解决库度metadata存储的问题。第一部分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库度的介绍。正如大家所熟知的，一个业务系统必然包含两方面的需求，第一个就是在线事务，主要是支持随机的读写，那么另外一个就是为了有离线的数据分析的需求，主要为了支持批量的扫描。那么怎么做到同时支持在线事务和离线分析呢？一般的做法就是说，在线事务的数据实时的插入到 HMS 等系统中，然后再将数据离线的导出来，存到 HDFS 上，然后再通过 Hub 等 OLAP 引擎来进行离线的一个数据分析。但这种做法吧，一般有几个缺点，第一个就是系统非常的庞杂，维护成本高；第二个就是数据需要存储双份，存储的成本很高；第三个就是数据的实时性难以保障。第四个就是更新很困难。那么库度就在这种背景下诞生了，它的设计的目标就是为了填补 TP 和 AP 的一个鸿沟，一份数据同时支持随机读写和离线扫描， Fast Analytics on Fast Data。 那么库度是怎么做到这一点呢？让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库度的一个存储结构。这是库度的一个架构图，它主要包含两部分，第一个是 Master， Master 主要负责一些源数据的管理，比如 table 的管理啊， tablet， 还有调度器啊，负载均衡路由表等等。另外一部分是 tablet server 的，它主要是负责数据的存储以及读写。那么库度的一张表会被水平划分成多个 tablet， 那么库度也 tablet 是库度数据管理的最小基本单元，然后库度也是采用 LSM去这种机制来管理数据的，所以一般数据会先写到一个叫 memory set 这么一个内存里面去，那这个满了之后，它会 dump 到磁板上去，叫 digital set。 如果是 insert 进去的数据叫 base data， 后面更新的数据它会单独作为一个 data file 来进行存储。这张图是库度的 tablet 的一个结构，它主要包含两部分，一个是 memory 中的数据，另外是 disk 中的数据。如果是已经设了进去的话，先会到一个叫 memory set 中内存结构中，然后再 dump 到磁板上变成 base data， 后面更新的话也会先写到内存中一个叫 data memory store 里面去，然后满了之后会 dump 到磁板上叫 data file。 库度数据到了磁板之后，它是以 c file 这种格式来存储的。 c file 是一种磁盘的列式存储格式，主要存着数据和对应的 B 区索引。一个 C file 会包含一个 header 加一个 footer， 中间都是各种类型的 block， 比如有 index block、data block 等等。那么 C file 目前在库度这里面会有四种类型的数据，第一个是每一列会作为一个 C file 存储，第二就是说更新和删除产生的 data file 也会作为一个 C file 存储。如果你开启的 Bloom Filter 也是一个 C file， 还有那个复合组件也是一个 C file。 那么 C file 的存储在库度里面是通过一个叫 Block Manager 来管理的。 Block Manager 有两种实现，一个是 File Block Manager， 就会将一个 C file 单独成为一个文件，另外一个是叫 Load Block Manager， 它会将多个的 C file 存储到一个文件中。正如我们看到的，就是一个 block manager 里面有多个 container 里面实际上就是包含了多个数据块。一个 container 里面实际上有两个文件，一个叫 data 文件。 data 文件的话，它主要是存储的多个 C file， 也就是我们也叫 block。 然后另外一个是一个 metadata， metadata 主要是记录的这个 block 的创建和删除，因为它这个 append 的方式写进去的。我们了解了库度的存储结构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库度在神策的应用。这张图是神策的一个系统架构图，这边是那个数据源，有各种类型的数据，然后中间是数据的导入，
数据导入的话，如果是实时的导入，走的是苦度，然后像剩下的小批量的离线的导入，直接到 AWS 上，剩下的就是乘着的业务应用的有一些查询的需求加在上面。总体来说的话，神策的存储系统包含四个部分。第一个就是苦度，苦度的话主要是存储的 profile 表、营运的表等等，主要是存储一些实时的数据。然后另外一个是 Apache Pegasus， Pegasus 是一个 KV 存储系统，它主要是存储一些 ID mapping 等等的这些数据。剩下的还有一个 NDMS 主要是存储一些实时性不强的数据，不但变更了营运的表数据等等。最后是S3 这块的话，主要是存储一些历史比较久的低成本的那种归档的数据。这个是神策的一个存储计算的架构吧，它业务平台会有一个计算架构器来使用 Impala 来进行那个查询。 Impala 查询的时候会去读 AWS 的数据和 Kudu 的数据，然后 Kudu 的话会通过一个叫 K2P 的组件将一些冷的数据转移到 AWS 上，然后还有一个 duplication 的组件来订阅一些比较重要的数据。我们公司神策对 Kudu 做了一个大量的优化，包括快速迁移啊、查询优化、重启加速、内存优化、磁盘空间优化等等，做了大量的工作。接下来的话，我们重点介绍一下我们神策在使用 Kudu 的过程中遇到一些问题以及我们的解决方案。第一个问题就是 Kudu 的数据迁移。神策是一家图比公司，它主要是给客户进行这个私有化的定制部署，所以会产生这种迁移的需求。比如说客户的机房设备老化了，需要将数据迁移到新的机群上去，还有一些老版本难以升级，就直接迁移到新版本的机群。还有就是资源不足、扩容不方便，比如还有是更换云服务，从阿里云换到腾讯云等等。这时候就它有一个需求，就是需要将那个全部的苦度的数据从一个老机群迁移到新机群上去。那么要实现这种快速迁移，主要有三个难点嘛。第一个就是这种大规模的数据我们如何快速的迁移呢？第二就是如何减少对其他业务的一个影响呢？第三个，如何保证数据的正确性呢？这是我们的一个迁移的系统架构吧。一开始的时候它会收集各种各方面的信息，包括集群的信息还有 tablet 的信息等等，然后进行参数检查，还有那个环境检查，主要是集群是否健康啊，还有网络是否连通等等。那么迁移会包含两部分的数据，第一个是 master 数据， master 数据这块的话它数据量比较少，所以我们直接是采用文件拷贝的方式。这块的做法就是说会先备份一下新机群的 master 数据，然后会将老机群的 master tablet 数据先给复制出来，复制出来后再去修改这些 tablet 原数据，因为它记录了还是老机群的这些节点的 UUID， 现在要改成新节点的这 UUID， 它才能够服务。最后就是远程传出这种 tablet 数据。另外一块的话是 tablet 的数据，T-server 数据， T-server 数据就是占据了就是非常大头了。这块的话需要将它拆分成多个拷贝任务来分批的传输。它做法就是首先会备份新集群的 T-server 数据，然后根据不同的力度会生成多个拷贝任务，然后再来进行调度的拷贝任务，来拷贝 tablet 的修改 tablet 原数据，然后最后做一个数据校验，然后结束了。迁移的过程中我们是选择什么样的力度来进行迁移呢？这里的话主要是以表为单位进行组织的，然后实际拷贝的话是以 tablet 为单位进行拷贝的，因为 tablet 在 Kudu 中是它的最小的基本管理单元。如果拷贝一个远程拷贝一个 tablet 呢，它主要包含三个步骤。第一个就是 start 的时候它会去获取 subrog 这些原数据，还有 dummy sequence number 这些数据，然后 cmeta 这些原数据。拿到这原数据之后我们就知道我们有多少 blog 还有多少 dumbl， 然后根据这些信息我们就分批的下载 blog 和 dumbl， 将这些数据下载之后 flash 到磁盘上去，
这样就完成了一个 tablet 的拷贝。实际我们这个快速迁移系统就是基于 tablet 这个接口来进行拷贝的。我们会把所有的 tablet 读取出来之后，按照不同的数量的 tablet 划分成一个个的 task， 然后将这些 task 放到调度器里面去调度，然后实际的就拷贝一个个的 tablet， 将它迁移到新的集群上去。这里的话主要有三点嘛，第一个就是我们只拷贝主副本，然后减少那个数据的传输量，这样的话再利用那个库度的 recover 机制来恢复多副本。第二就是会将迁移步骤拆成很多个步骤，记录每一个记录这个进度，这样的话你在任何一个步骤失败的时候，就可以通过断点续产的方式来接着从那个断点的地方开始，而不需要从头来。第三就是利用硬件的质检来尽量的并行的执行这些拷贝任务。正确性保障方面有三点嘛，第一个就是我们在拷贝 tablet 的时候有做了一个 checksum 的校验，主要是对 browser 数据进行一个 checksum 的校验。在迁移完成之后，会通过 KSK 工具来检查集群的健康程度，主要是 table、tablet、replicator、master、tserver 这些状态进行检查。最后是对迁移前后会对比每张表的数据进行一个校验。在实际使用过程中，我们也发现问题，有客户反馈就是说，当这迁移工具真正跑起来的时候，就特别的耗资源，最容易的就是把这个网络带宽打满，这时候客户的一些新集群上其他的业务就会受到干扰，没办法使用了。这时候他们就希望我们能够对这个迁移进行一个限速，避免对这个新业务产生的影响。所以我们这里也使用了令牌等算法来控制 tablet 数据下载的这么一个速度。最后我们这个工作做完之后，做了一些这个性能的实验嘛。这是136G 的数据迁移一个 host， 随着并发速上升，它也遇到了一定点的瓶颈。我们实际发现就是迁移速度会受到网络带宽的影响，难以随着这个并发速来上升。这个是不同的数据量的一个迁移的耗时，基本上在一 T 的数据，我们可以保证在40分钟之内就可以将它迁移完成。第二个问题主要是介绍一下库度怎么来解决库度启动慢的问题。在我们的生产实践中，我们发现，库度有时候有些老版本的库度会有一个启动慢的问题。让我们看一下那个 T server 启动的一个过程。它主要包含两部分，第一个是加载 container， 加载 container 包含会打开 container 读这些 metadata 的数据，然后会生成一些 repair task 这些任务。 repair task 包括删除一些完全死掉的 container， 还有裁剪一些不完整的记录，还有就是那个磁盘打洞，剩下的还有一个叫 compile metadata， 就是对 metadata 进行一个压缩。另外部分就是 open tablet 的过程会有加载原数据、注册 tablet 等等。在我们这个生产实践中发现，如果这个 metadata 文件特别大的时候， compile 的过程特别的长，导致启动的时间很长。这是一个 metadata 的结构，一个 metadata 它实际上就是一个 pb 值，里面记录了这个 blog 的 id， 然后它的一个操作是创建的还是删除，然后中间还有它的时间，然后这个 blog 在文件中的一个偏移量还有数据长度。那么一个 metadata 文件它实际上是就是包含了多个记录，记录了这个 blog 的创建还是删除，比如 blog 一创建之后又删除， blog 二创建删除， blog n 创建删除等等。那么 metadata compile 的过程实际上就是说，我们会去读这个文件，然后将目前还存活的这些 blog 把它读出来，然后写到那个新的那个 metadata 文件去。比如像 blog 一创建删除之后死掉了， blog 二、blog 三还活着，然后 blog n 也死掉了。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文件只需要记录这个 blog 二、blog 三，把这些无效没用的记录全都清除掉，这个过程就叫 compile。然后我们遇到什么问题呢？就是说，我们线上发现有些集群呢，重启的过程发现它耗时竟然能达到7个小时，后来发现是因为 metadata 这个文件数太大了。比如像这个集群，它的 T server metadata 文件数有7万多个，然后它的 data
数据量达到468G，但它 metadata 文件已经有387G 的，说明这个机群有大量的进行那个 auto schema 的操作，还导致有这么多记录的产生。这样的话就会导致这个 metadata 文件极大的进行一个膨胀，导致重启的过程它需要做 compile， 这个过程就很漫长。怎么来解决这个问题呢？主要三个难点，就是第一个就是如何解决膨胀的问题，不需要长时间的停机，因为之前他做 compile 的时候都是在那个启动的过程中来做了，导致启动的那个停机时间很长。第二就是如何快速的处理这么规模庞大的 metadata 文件呢？因为我们在线上发现metadata 文件能达到几十万个。第三个，如何进行容错呢？这是我们的一个开发出来一个 compile 的一个算法，就是在运行时的时候它会去读这个 metadata 的文件，然后进行那个 compile。 compile 就是把这些存活的 blog 全部记录进来，并且会记录这个文件的偏移量，就是当前这个文件的已经处理到哪个位置了。然后之后由于这个Kudu 还在运行着，所以它肯定有一些新增的记录进去。这时候我们在选择停机的时候，就会从那个偏移量 offset 的这个地方开始再去读它的那个增量的目前还存活的 blog， 然后把它追加到新的那个 metadata 文件里面去，这样就完成了这个整个的一个过程，可以让它的停机的时间大大的缩短。具体来说的话，主要包含三个步骤。第一个是 print 主要是来打印当前的那个 container blog 存活的一个情况，它主要是首先是会检查 Kudu 版本，然后会通过文件锁来保证那个进程的安全，然后会便利每个 container 打开 container， 然后去读 metadata 存活的 blog 还有总的 blog， 只有那个存活率比较低的这种我们才需要进行处理。第二步就是 compile 这个过程实际上就是打开 container 去读 metadata 存活的 block， 然后将存活的 block 写入点 compile 的文件中，然后再将目前的文件的偏移量写到点 offset 的文件中。第三步的话是 merge 操作的话是先打开 container， 然后去读之前保存的那个 offset， 然后以写的方式打开那个点 compile 的文件，再从 offset 处去读这个老的那个 metadata 文件，然后去将那种增量的存活的 blog 找出来，然后写到那个点 compile 文件中，再备份老的那个 metadata 文件，然后将点 compile 的文件改写成那个新的点 metadata 文件，这样的话就完成了整个的那个 compile 的过程。这是我们做了一个性能实验嘛，就在不同的 blog 数量情况下，存活的 blog 比例是10%，主要是对比了一下那个经过 compile 之后启动的时间和直接启动的时间，可以看出来经过 compile 之后启动的时间能够缩小个几十倍，效果非常的明显。这个工具已经在我们的神策内部，在很多客户中都应用了。第三点的话，主要介绍一下Kudu怎么来有效的存储 metadata。从上面我们也可以看出来 metadata 的存储设计存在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磁盘放大，你看到它这个 metadata 文件会记录很多blog 创建删除，其实有很多 blog 已经死掉，但它的记录仍然存在，就导致这个文件很大，磁盘放大的问题。第二就是启动时间长，因为Kudu 在启动的过程中它需要去读所有的 blog， 将无论是存活的还是死亡的 blog 全都读出来，然后再去根据它生成这些 repair task， 光是读的过程就很慢。第三个问题就是说这个 compile metadata 这个操作非常的耗时，从我们之前的实践来看的话，能达到7-8个小时都有这种可能。怎么来解决问题呢？我们提出的基于 raw 的 DB 来存储metadata 的这么一个方案，就是每一个数据目录会都有一个 raw DB 的实例。它的 key 是保存的是 container ID 和 blog ID，value 还是存的原来那个 pb 值。
然后那个 create 的 brow 操作就会变成一个 pull 的操作，然后 delete 的 brow 操作变成 delete 的操作，还有读所有的 brow 变成一个 scan 操作，然后删除部分的 brow 变成一个 delete range 操作。使用 raw DB 有什么优点呢？主要总结来说，主要有三点嘛。第一个磁盘放大的问题，当然 raw DB 本身也有这个磁盘的问题，但是我们可以通过 raw DB 它有很多手段参数去调节来达到一个平衡。第二点就是那个启动时间的问题。过去的话，我们需要读所有存活和死亡的 block， 就过程非常的慢，导致启动时间慢。但现在的话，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存活的 block 读出来，就过程就快很多。第三点就是那个 metadata compaction 的问题。我们这里相当于是raw DB 它本身也需要做那个 compaction， 只不过我们把这个工作交给这个专业的 raw DB 去做了。当然也需要做这个参数的那个调节来达到一个最佳的一个效果。这是我们对比的下 Kudu 原生的那个关于 block 的一些接口的 house 和基于 raw DB 之后的一个 house。 第一个是 create 接口能够下降10%左右，第二就是 delete 的接口能下降15%左右，还有 shut down 接口能降低20%左右， reopen 接口这个耗时下降就比较明显了，大概能降低90%左右。这个是测试的30秒内就各个操作的性能，就是主要是读写 block 还有删除 block， 就 raw DB 的操作的话性能稍微好一些。最后是预告一下 Kudu 1.17 即将发布，它支持了很多新的特性，比如说有软删除啊、自增列啊、immutability 啊等等，还有做了大量的优化，还有很多的问题的修复，大家敬请期待。我讲完了，谢谢大家。好，感谢汪继旭老师，感谢给我们的分享，就是Apache Kudu 在神策的一些生产实践以及解决方案，然后也给现场的各位朋友留下一个问题的提问时间，有哪一位？有吗？因为我看你们有好多是迁移，就是这种迁移是都是离线的吗？需要业务要停掉是吗？还是怎么？是的，因为一个业务它的数据基本上几 T， 甚至达到 GB 级别，就数据量很大嘛。如果我们之前也想过能不能做到那个在线迁移嘛，但是看那个你可以看出来那个迁移的性能是吧，一 T 的数据你至少要一个几十分钟，如果是在线的话，你的数据导进去，你在几十分钟那说不定已经导入几 T 的数据了。按照这种做法呢，你没办法收敛，就是你刚迁完更多的数据进来你很难做，所以还是这种离线的大家停掉，然后趁着晚上把它给迁移过去，对吧？大家不用的时候给它迁移进去，这种比较符合这种企业的这种使用习惯，这种方法才是最实用的。好的，行，谢谢。